今年的5月并不平凡，除了俄乌战争与川普关税战，印度与巴基斯坦方面又爆发了新冲突。印度不仅针对巴基斯坦控制区发动了共计9次空袭行动，巴基斯坦也组织兵力发射导弹，击落了印度空军战机。其实在大兵的印象里，两个国家的关系似乎就从来没好过。那么印巴关系究竟为何如此紧张？冲突的根源又应该从哪里讲起呢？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其实在19世纪中叶，印度地区直接被大英帝国殖民统治之前，并不存在现代意义上的印度与巴基斯坦这两个国家。当时的印度次大陆是一个由众多王国、苏丹国、城邦以至于部落等政治实体组成的一个地方。但在近100年的英国殖民统治之下，印度次大陆的各方派系逐渐萌生了现代民族国家的概念。而随着殖民地解放运动的兴起，英国最终也在2战爆发后走到了终结印度殖民历史的关头。英国人一走，新的问题就来了，那就是印度次大陆历史上分布的各个王国、苏丹国、城邦以及部落，在英国时期实际上都被纳入了同一个政治框架下。之后再去划分1级行政区和2级行政区。那现在英国要走了，是让印度作为一个整体独立成新国家呢，还是要根据印度地区不同派别的意见来呢？毕竟在1924年，印度内部就已经出现了2个民族理论，也就是将印度划分为穆斯林印度以及非穆斯林的印度。与之相似的印度教民族主义也同样存在，认为信印度教的和不信印度教的也是2拨人。这2种理论后来也是发展的愈演愈烈，渐渐也就传到了英国人的耳朵里。于是1947年，英国殖民者在仓促撤离南亚时推出了蒙巴顿方案。该方案依据宗教信仰将英属印度划分为印度和巴基斯坦2个自治领。然而这种简单的划分方式忽略了复杂的人口分布和历史文化因素。例如在克什米尔地区 77% 的人口为穆斯林，他们倾向于加入巴基斯坦，但当地的土邦王族却是偏向印度教，这就导致了克什米尔的归属问题从一开始就充满了矛盾。土邦自决条款是蒙巴顿方案的漏洞，它给予土邦王公自行决定加入印度或巴基斯坦的刑事权利，却没有考虑到当地民众的意愿。在宗教信仰和民族认同高度交织且复杂的南亚地区，这种条款无疑是在本就不稳定的局势上埋下了定时炸弹。穆斯林和印度教徒在这片土地上长期共存，人口分布犬牙交错。土邦自决使得原有的宗教差异开始与领土矛盾扯上了关系，为印巴之间的冲突埋下了祸根。正因如此，第一次印巴战争很快就爆发了。1947年，克什米尔王公在面临复杂局面时，最终还是做出了加入印度的政治决策。当时克什米尔的战略地位十分重要，王公担心加入巴基斯坦后，自己享有的权力与地位会被缩减，而印度方面则同时给予了一定的利益承诺与现实压力，算是恩威并施。巴基斯坦一看网有大量穆斯林人口的克什米尔地区要归于印度，立马派遣部落武装介入，试图通过阻力阻止克什米尔加入印度。但此时的印度也是独立政体，同样有自己的武装部队，也立马派遣空降部队参战。双方就这样在克什米尔地区展开了激烈的军事对抗，战火迅速蔓延，持续了1年多，最终是在联合国的调停下才达成了停火协议，并形成了印巴2国的实控线。然而这条控制线并没有解决克什米尔归属的核心矛盾，它只是暂时遏制了战争的进一步扩大，依旧像一颗定时炸弹，随时可能再次引发印巴之间的冲突。这也为2国未来几十年的紧张关系奠定了基础。因此到了1965年，巴基斯坦又实施了直布罗陀行动，其战术意图在于派遣武装人员渗透到印控克什米尔地区，策动当地穆斯林民众反抗印度统治，以实现克什米尔的独立或并入巴基斯坦。巴基斯坦认为克什米尔多数人口为穆斯林，通过这种渗透行动可以激发民众的反抗意识，从而改变克什米尔的政治格局。然而这一行动很快便被印度察觉，印度陆军迅速反攻，旁树普崩。最终还是印度凭借其相对强大的军事力量在战场上占据了一定优势。但即使有优势，巴基斯坦也不想低头，联合国调停也不再好用。最后还是在苏联的出面劝和之下，双方签署了塔什干宣言，暂时宣布停火。但苏联的介入也没有从根本上解决克什米尔问题，反而让双方的矛盾进一步加深，为未来的冲突埋下了隐患。而这一次要主动出击的就是印度了。
1971年，印度精心谋划了肢解巴基斯坦的战略。当时的东巴基斯坦，也就是现在的孟加拉国，与西巴基斯坦本体在地理上被印度分隔。虽然两边都主要信奉伊斯兰教，但在政治、经济、文化等方面还是存在差异。印度于是利用东巴民众对西巴政府的隔阂，开始支持东巴独立运动。为了实现这一战略目标，印度海军实施了三叉戟行动。从1971年12月4号开始，对西巴基斯坦的卡拉奇港进行封锁。卡拉奇是巴基斯坦的海军总部所在地，几乎整个舰队主力都驻扎在卡拉奇港，并且此地也是巴基斯坦海上贸易中心。印度此次围堵卡拉奇，目的就是一石三鸟：一是削弱巴基斯坦海军实力，二是打击巴基斯坦的经济发展，三是防止西巴基斯坦影响东巴的局势。而在这场行动中，印度海军没有损失一兵一卒，也没有损失一艘军舰，但巴基斯坦海军却损失了一艘扫雷艇、一艘驱逐舰、一艘装载弹药的货船，以及一个燃油储存罐，还有另外一艘驱逐舰也在冲突中遭受了严重损失。印度海军可能也是认为自己这一仗确实是打得太漂亮了，后来干脆将12月4号定成了海军节。在冲突结束后，印度与巴基斯坦之间签署了希姆拉协定。该协定虽然规定双方通过和平手段解决争端，但对于克什米尔问题只是强调了尊重实际控制线，并没有从根本上解决领土争端。这使得克什米尔问题依旧悬而未决，成为印巴之间持续冲突的根源，延续了两国之间的紧张关系。而下一次冲突也没有来得太晚，1999年的卡基尔冲突就是一个例子。这是一场发生在高海拔地区的战争，对现代军事对抗模式产生了重大改变。在这场冲突中，双方在高山峻岭之间展开战斗，地形的复杂性增加了作战的难度，同时先进的武器装备和信息技术也得到了应用。这场冲突对巴基斯坦的影响比较大，谢里夫政府在冲突中倒台，影响了巴基斯坦在战争中的决策和行动。值得注意的是，印巴两国此时都拥有核武器，这使得这场冲突呈现出有限战争的新形态。在核武器的威慑下，双方都不敢轻易扩大战争规模，只能在一定范围内进行军事对抗。而历史也不断证明，印巴双方仅仅依靠局部武装行动，基本不存在解决克什米尔冲突的可能性。而两国之间紧张的关系也在事实上影响了两国的现实发展，其中一些现象也一直持续到了今天。我们接下来就一起看一看。直到今日，克什米尔问题依旧是一座大山，横亘在印巴之间。其困难主要体现在3个方面。首先还是宗教与人口占比的矛盾。如果按照印巴分治的思维惯性，克什米尔地区多数人口为穆斯林，巴基斯坦自然要主张对其的所有权。但印度当初与克什米尔王宫达成的合作，也成了遗留给后世印度政府的政治遗产。在这种僵持状态下，实际控制线周边的军事摩擦已经变成一种常态化现象。印巴双方在实际控制线附近时常发生小规模交火。2019年，印度更是直接取消克什米尔自治权，这一政治举动进一步激化了矛盾。并且我们还需要注意到的是，克什米尔不仅是一块面积不小的比连区土地，也是印度河流经的重要战略区域。1960年，印巴两国曾经签署印度河河水条约，该条约在历史上发挥了重要作用，它明确了印度河及其支流的水资源分配，为两国在水资源利用上提供了一定的规则和保障，促进了两国农业和经济的发展。但说到底，印度河是先流经克什米尔的，印度实际控制区随后再流入巴基斯坦境内的，这就意味着印度有可能通过人为节水或者是突然放水的方式给巴基斯坦造成麻烦。而这样的事情也在前不久真实上演。印度正式暂停了印度河河水条约，正是通过奇纳布河上的伯格利哈尔大坝截断了流向巴基斯坦的水源。奇纳布河是印度河中游的主要支流，也是印度河的重要水源补充。印度这一招节水势必会依赖印度河灌溉的巴基斯坦农业区，造成不利影响。克什米尔地区盛产苹果、藏红花以及核桃等农产品与特产，这些产品在国内外市场都有需求，为当地经济做出了贡献。但如果产地长期缺水，巴基斯坦未来的收获多少会受到影响，而这正是印度所想要看到的。事实上，印度水资源部长帕提尔前不久还直接在社交媒体上宣称，我们将确保印度河连一滴水都不会流入巴基斯坦。
而除了齐纳布河之外，流经克什米尔地区的还有杰赫勒姆河。这些河流不仅对农业很重要，也具备水力发电的开发潜力。克什米尔地区还蕴藏着一些矿产资源，包括硼砂和蓝宝石等。近年来，在印度控制的查谟地区还发现了锂资源，这对于未来发展电池产业以及可再生能源技术都具有重要的经济和战略意义。上面提到的各个方面都是克什米尔纷争带来现实利益冲突的写照，并且也正是因为克什米尔问题的存在，印度与巴基斯坦的各个政治派别每逢选举之时也必须着重阐述新政府在印巴纷争中的态度与对策。而在任期间废除克什米尔自治地位的莫迪想必也会以强硬态度应对接下来的形势变化。至于印巴形势的下一步走向会是怎样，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发表看法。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